灰大王把江宋的2位亲爷爷拉进了黑名单，只能给好人卡发给了圣熙阿姨。你看，爷爷抱着孩子，但他看起来很反感。原来当辉宝打第2次预防针时，他会把2位爷爷送到战斗中，一个拥抱辉宝的腰，另一个拥抱辉宝的手。虽然辉宝在现场是被动的，但事实上辉宝已经在心里写了一份黑名单。当他第2天看到江宋的2位爷爷时，现场是鸡飞狗跳。然而圣熙阿姨出现后，宝宝在几秒钟内变成了一个好女孩。她坐在圣熙阿姨面前，拉起阿姨的手说：“阿姨，他们3个拿了我一个，把我压住给我打针，他们都是坏蛋，和阿姨也不能给我打针。”看来辉宝讨厌爷爷，来找阿姨抱怨。顺便说一句，我强烈建议下次给圣熙阿姨做回保驱虫药的重要工作，这样唯一的好人圣熙阿姨就会被列入辉宝的黑名单，到时候辉宝眼里就没有好人了。我们也应该让辉宝知道，人是危险和不可预测的。虽然辉宝暂时对爷爷充满敌意，但爷爷仍然用心爱着小家伙，一直在人群中为母女拍照，观察他们的情绪和身体。辉宝看不见辉宝的行为，为什么瑞宝注射后仍然甜蜜的微笑？辉宝心里的仇恨，一个母亲的肚子，为什么你的差异这么大？